咋嘅嘛喂？我会包容你。你超吧，这比天说好。啊，怎么样？你要比什么爆型啊？就型哎，你要最短的，你要比大的那种型还是比靓仔那种型啊？靓仔那个，快点快点，你这个头发挺干的啊。那挺美的。嚟，黑街的孩兒，夜夜也愛在此。玻璃中空罐子，夜火燒。下班，嚟啦，可以啦，時間多啲，下班。喧嘩中燒報紙，去寫宣泄定義。不知社會，不知常人。給勸解，不給制止。最厭惡發覺夜幕告知，痛恨罪打，被擒絕未怕。警方廢話，像全是笑話。青春太多，燃燒到盡要作罷。給這些讓甜夢暫借，躲於貨車，被明月貪射。青春換寫，從不往後看昨夜。黑街的長巷，暴露冷冷目光，知不知這個幫接管陰暗流汗，深宵中人們若路過這地方，失色中不作聲，決不可以亂望。不想捆綁，不想曙光，理想夜夜遊蕩。晚風伴着流浪，不死惡黨，不死眼光，誰厭惡去看？命運似風，痛恨